西兰花炒虾仁的做法。西兰花一颗，大虾300克，料酒适量，盐3克，蒜2瓣，姜1片，油适量，淀粉1勺，鸡精3克。依大虾去皮，虾线，用料酒和少许盐腌制5分钟，再用淀粉抓一下。2. 西兰花掰成小朵。3. 开水将西兰花煮1分钟。4. 蒜姜小火爆香。5. 导入虾仁翻炒至呈红色，至熟。6. 导入西兰花断生，放入盐和鸡精翻炒均匀。7. 装盘即可食用。